哟。生活很无聊，我来搞事情。大家好，我是浩叔。很多人在生活中被打鼾所困扰，因为这个打鼾影响到了，甚至影响到了夫妻之间的感情。那今天呢，浩叔从网上找了一个，据说可以治打鼾的神器就是这个看起来非常简单的东西。它是怎么用呢？来，浩叔给大家演示一下就是这样，通过这个松紧带把自己的把你的嘴给勒住，然后用这个松紧带的力量，让你在睡觉的时候嘴是闭住的，这样也就不会打鼾了我把这带子摘了，这个实在是说实话，这个不知道它的效果如何，但是戴上这个东西真的是非常的蠢给人感觉非常的滑稽。那现在话不多说，我浩叔就把这个东西戴上。试一下这个东西，能不能真的让你在睡觉的时候不打鼾 ？OK， 那我们现在就去试一下。OK， 那现在测验已经做完了据我旁边的人给我的反馈的情况是，这个东西一点用都没有它虽然把我的嘴给合上了，但是还是在打呼噜，只不过是它不张嘴了而已所以说这个东西除了让你睡觉的时候特别难受之外，我觉得是没有什么作用的浩叔给大家踩了一个坑以后这种我就说嘛打鼾这么多年来是吧，这个医学上的算一个小难题了是吧？好多人吃了好多药都治不好的东西，怎么可能因为这么一个简单的小东西就能治好呢？是吧？那好吧，这一期节目呢我们就结束了。大家如果喜欢我们节目的话，可以点赞、收藏、转发、关注。大家如果有什么有意思的小东西的话，也可以私信给我们。再见。